据媒体报道，3月6日，赵丽颖工作人员微博晒出团队给经纪人黄斌过生日的照片。合影中，素颜的赵丽颖十分抢镜。赵丽颖梳着低马尾，简单的白 T 搭黑裤，抱着一束花儿，笑得正甜。素面朝天的她，不仅皮肤吹弹可破，在人群里白成一道光，跟身边人相比，脸还超小。照片引来网友纷纷感叹：不比不知道，一比吓一跳，颖颖脸真的小。天哪，我颖颖啊，完全逆生长的吧，好嫩呀，我颖看起来太小只了，脸也就别人的一半大呀。非凡娱乐，城里报道。